我在台湾当场妹，休假 vlog 第2天，今天下了一整天雨，不知道是不是台风的影响，这段时间的天气都不稳定。中午煮了豆腐面，煮太多，2个人吃不完，每次吃饱就犯困。今天不能睡午觉，不然晚上又睡不着。下午出去买东西，回来的路上又开始下雨，花了7块买了